材料清单：土豆生重500-60，零克，蒜一大半，白洋葱中等大小的1/8，原味无糖酸奶12，零克，地溶芥末酱，地方 mustard 15-20克，白醋30克，红糖2小勺，特级初榨橄榄油1/2小勺，小樱桃萝卜4颗，切薄片，水煮熟鸡蛋2-3颗，每个鸡蛋切成4瓣或更小，酸黄瓜或5豆酸黄瓜1根，切小块，酸豆1大勺，小香葱，煮土豆，我用的像鸡蛋大小的红皮土豆，土豆是否去皮看个人喜好，如果土豆皮整齐干净，不用去皮，锅里放2水和1小勺海盐，放入整颗的土豆，大火煮开后，转中小火煮15分钟左右，根据土豆大小灵活调整，用叉子能不费力扎透土豆即可。做酱汁，煮土豆的空隙，准备酱汁，把酱汁全部材料放到料理机里打匀即可。准备配菜，把配菜部分该切的切好备用。等土豆不烫熟后，切成 1.5 厘米见方的块状，接下来的土豆碎渣一起拌在沙拉里，拌沙拉在大盘里，放入土豆块、酱汁、配菜，拌匀即可，适当加盐和黑胡椒粉调味，至少冷藏30分钟后食用。美国人常在夏季户外烧烤聚餐时准备这样的一大盘土豆沙拉，最合适的品种 Red Potato Fingerling Potato 介于合适和不合适中间品种 Yukon Potato 不合适的品种 Russet Potato。 小贴士一：樱桃萝卜腌久了会出一些水，建议的话这时再放萝卜，或者不放也可以，提前放萝卜可以缓解萝卜的辛辣味，临时放萝卜，萝卜本身的辛辣味浓些，土豆尽量用大小差不多的，这样能保证熟的时间相同。